这里就有这个哈，小战呢，他在罗尤拉就是这个时期就是养伤时期，他是罗尤拉人，打仗受伤就在家里休养，那时候没有不太在医院了哈，休养在家，因为很无聊，要看小说，没有小说看，只剩圣人传跟耶稣传，只好看。那他是一个很世俗的人，记不记得？想着功能，所以他在躺在床上是不是想过来想过去？因为他二十四小时都有空嘛，是不是？所以他慢慢想，就发现他有时候想到第一种想法，想到世间的喜乐，他喜不喜欢？你看啊，这里写喜欢，很高兴啊。第一个是想到的时候很高兴，你要想他很世俗啊，你要想说伊娜姐现在悔改了，已经抛弃了没有哈？他很喜欢，他在这个时候这两个想法出现的时候，他通通都还没有悔改哦。所以记得哈，要做圣人不是那么难哈，只要被炮弹打中脚。其实真的，你们有没有时候偶尔开始祈祷，是因为你非常无聊？没有啊，哇，你们这么真，就是哪天被炮弹打中啊，失业啦，老板倒闭啦，然后爸妈又出国啦，你躺在家里就在家里又没有事啊，啊，偏偏又被急性盲肠炎啊，就躺在床上不能干嘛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就开始什么？突然想到人生啊，我要是死啦、啊，突然开始就想事情就开始有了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就是伊娜姐的经验啊。所以你们发现我们这些胡思乱想是很有道理的，记得神召就这么来的哦。刚刚有没有讲？你看说是，你看那个神召第一有没有黑体字？特别是选择是他在罗尤拉还在养伤的时候演绎出来，对不对？演绎不是努力，这是翻译而已，是他突然发现的东西。好。他那时候想到世间的喜乐，还想再去打仗、功成名就之类的啊、哦，他觉得很高兴。另外一种想法，因为他看了圣人传记，有没有看圣人去做这个、做那个？圣道明做圣方济做什么？他是一个很有野心的人，他会说我也要做。他那时候说什么？知道？我要做所有圣人做的事。所以他这基本上是很虔诚吗？不是啊，胆子很大。你有没有看懂伊娜姐的想法？那胆子大的人也不错，知道吗？真的啊，他就想，哎，要跟他们一样去耶路撒冷，然后像圣人有的吃草啊，有那种圣人传记写得很神，对不对？刻苦啊，他说我要这样做，你记得他意志很强嘛啊、哦，或者其他事，他感觉怎么样？神位就是很高兴啊，所以这两件事他都喜欢，对不对？都高兴，对不对？可是他会发现，想完世俗的喜乐很高兴，因为他不能动嘛，想完也不能实践，对不对？后来会觉得，就发现，哎，想完以后，世界以后，会觉得怎么样？苦涩和不舒服。哎，奇怪，这个快乐后来会变成苦涩，变成不舒服。不太懂，对不对？我举个例子啊，你们有没有打电动的经验？打电动的时候高不高兴？高兴，打完就啊好累啊，休息。后来开始感觉怎么样？空虚。有没有听懂？有吧？懂这个经验吧？有吗？打的时候快乐吗？还是，打完以后呢？尤其又没有做事，这样躺着这样、累了嘛哈、就感觉空虚了。这样，那另外一个他想要去耶路撒冷或其他的事情，很高兴。想完以后，隔了很久，还很高兴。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呢？有没有偶尔一次可能去圣母山庄啊，或者去朝圣啊，或者去念玫瑰经啊，或者有一次去参加一个什么虔诚的事，然后你就突然说啊，耶稣啊，我想哦，以后我每年都要来毕竟这样。好，那第二天想到还会觉得怎么样？很高兴，对不对？跟打电动的反应不一样，我发现。好，那伊娜姐从这里就慢慢会发现神操的神类怎么来的。可是他这还要提醒一点，他发现有这两个想法，他就知道神类分辨吗？还不知道。所以他上面写说，那时候他发现，哎，我有两种想法，好像不太一样哦。两种我爱做的事，我幻想的事，我的野心。可是他说，他那时候还没有发现差异。什么时候发现呢？又过了一阵子，他突然发现
这是两种不同的神类，神类就 spirits， 就是一个是善神，一个是恶神，一个是跟随天主，一个是跟随世俗，他才发现。所以他不是突一下就发现了，这里说的演绎是在他生活中慢慢的发现这个差异，而不是用脑子想出来的，听得懂吗？好，这样子呢，他慢慢后来身体就好了啊，因为他慢慢发现这两个差别，他也发现了第二种好像才是天主带的方法，他也愿意第二种，因为第二种使他长期是喜乐的。他就说他变一个朝圣者。朝圣是什么意思？比如说我要去，以前的朝圣者是不像现在就坐巴士去旅游，以前朝圣从这边到这边是要刻苦的哈，可能要没有带什么，也可能不安全会被抢劫这样子。所以朝圣意思是要追寻天主，你可以看朝圣者就追寻天主人，他要去找那个目标天主。好，所以伊纳爵就这样改变了啊。他在马内萨经过三个时期，这个我们就稍微过去，因为我本来想把它删掉，想没关系。你们如果看小传会看到这个啊，他在中间发现自己内在的变化。第三是伊纳爵在传统，这都是小小的，我们不要停太久啊。是他曾经伊纳爵这个人出现，不是他的神修发展不是突然都天主帮他，他开始常常有很多妇女，就是有祈祷的妈妈，就是我们热心，有些妈妈很热心啊，什么圣母君啊，也有一点祈祷经验，他就跟他们请教来学到很多东西。还有那时候他也去本笃会那边学啊，还有去道明会那边住，道明会让他住宿和听告解。你看有时候我们住一个教会的修女的宿舍，有时候对我们信仰有点培育啊，开始有点祈祷生活，我们有时候这些经验啊。所以伊纳爵是活在一个传统中，他被很多人帮忙，而不是好像伊纳爵是个大圣人，什么都是天主带他的哈，他不是从石头缝蹦出来的，圣人常常不是这样，我们在传统中被帮助啊。好，那重要的是那个在罗尤拉的时期，我就要讲短一点，让我们可以集中注意力，会发现那个神类的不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看这个第三页啊，附件一，伊纳爵的分辨神类规则，让你们看他发现了什么。小传你们有看到那个他是不是有两种想法，一个是世界的，一个是，然后后来他发现两个是不同的神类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拿那个当例子，然后还有用这个来看啊。他先讲三一四是什么，对那些不断陷于重罪的人，仇人就是魔鬼，喜欢给他们各种，给他们城市，让他们看见各种快乐，让他想感官的愉快意乐，使他们沉溺在罪过跟恶习中日生一日。那这一个通常伊纳爵神操，我们常常灵修会听到，你们可能有时候听过叫做神哭神畏，有没有听过？什么是神哭神畏？这个很常常把我们弄得很乱哦。最简单，一般书上讲神畏，就是畏就是安慰，觉得舒服。神哭就是感觉干哭，这个名词听得懂吗？好，但是如果神哭神畏这么简单哈，那就没有什么特别了，听得懂吗？对，如果只要是神畏就是好的，只要神哭就是不好的，那就是你很顺利的时候就是天主爱你，你不顺利的时候就是魔鬼骚扰你，你们觉得？不可能这么简单，对不对？不可能，对不对？好，很好，所以表示你们已经有点懂，神类不可能是这样子的啊。好，所以我们要看神哭神畏是什么。对伊纳爵来讲，神哭就是来自魔鬼的，神畏来自天主的。可是很奇怪哦，所以我们先不要管神哭神畏，我们先来看这里啊。你看第一规，对那些不断陷于重罪，记得这个重罪不一定是大罪啊，不是大罪，不一定大罪，包括大罪，有时候只是比。我们普通的人这样，你看城市种种快乐啊，幻想我刚刚念的这样子的，是这样的感觉上是快乐还是不快乐？快乐还是不快乐？
给他感城市种种快乐，让他幻想感官的愉快意乐，沉溺在罪过恶习中，日生一日。他这时候的感觉是快乐还是不快乐？快乐，知道吗？那来自善神还是恶神？恶神，听懂了吗？所以记得神故神位不是快乐不快乐，那样太简单了。啊，听得懂？啊，神故神位。对印象学讲是指善神恶神的推动，所以它不是表面的快乐不快乐来看啊。那在第一个谢于重罪会快乐，而且通常不见得是那个重罪，不一定是大罪，包括大罪。有一个很常见的例子，我们刚刚是不是说玩电动玩具，有没有觉得再打一下，再玩一下，有没有感？还有另外一个例子，可能更传神，我家有时候也会发生，就是看连续剧，以前连续剧哦，会怎么样？就是每天我小时候不是八点档吗？在八点去看，现在比较没有这样子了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有一个东西叫做 YouTube， 你们就笑。所以以前呢是一天看一集，天天都守八点档，对不对？现在是一天看几集呢？啊、哦，好，你们知道我要说什么？那时候有没有？你看这里有没有给他们城市种种的快乐？有没有？而且让他们想感官的愉快意乐，有没有看到啊？接下来怎么样，对不对？然后就会让他们什么沉溺在罪过跟恶习中，记得这些都不见得是大罪。然后会怎么样？日生一日，对不对？我家每次解脱的时候，就是把那个连续剧看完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所以一看到沉迷的时候，我都第一次问：这有几集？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？应该有哈。这个可以说有点这个例子让我们懂什么是恶神是善神啊。当然不见得要把这件事当作很严重啊，可是你会感觉这不是天主的推动，是一种我们人喜欢的世俗的快乐啊。他在休闲是好，可是其实你看，其实从身体健康来讲，常常因为 YouTube 嘛，我觉得 YouTube 就很可怕。 YouTube 通常都是看到不能再看的时候才关，对不对？不是嘛？大家应该这方面经验丰富嘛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啊，哦，所以说啊，不要再看，明天要上班，那再看一集啦。只要两个人或三个人，耶稣说只要两个人、三个人在一起，我就在他们中间，对不对？看 YouTube 的时候，只要有两三个人，中间有一个要继续看，就会再看下去。你们没有这种经验吗？我跟我太太啊，或者什么，就说啊，再看一集嘛，不要啦。他就啊，我再看看的时候呢，全部又停下来再看一集，对不对？到最后不行，一定要睡觉了，不然明天不能上班上学了。好，这就是这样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善神的作风怎么样？恰好相反，他刺激他们用理智的正义感啃食他们的良心。像刚刚的例子中，这种感觉是舒服还是不舒服？不舒服哦。可是这是善神还是恶神？有没有看到啊？所以看这两个你就可以懂。那个理智的正义感，在我刚刚讲的例子，那个 YouTube 的故事中，就是什么？对，是什么例子？里面什么情节？你们先不要讲到善神，你要讲应用。在那个例子中，我刚刚讲示范这样子发生，什么时候是理智的正义感在作用？明天要上班，有没有看？你们有没有自己常常有这种声音？这样有没有帮你们分辨神类？我们听哪个比较多？不一定，对不对？那表示你比较常控制自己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还有人常常听到这个声音，可是就没有去执行，所以又再看两集，等到一点半再去睡觉。OK 啊，所以这样懂了吗？这个是一个很简单轻松的例子，你们就会发现其实有神类，对不对？听得懂啊？在其他更复杂的状况中，还是基本有这个规则啊，就是不断陷于重罪。记得智慧这个时候重罪不一定是指的大罪，包括也是用在这个。可是我们有些小小的，就是你在往哪边发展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偏向这个啊。记得不见得是宗教的事情就不是重罪啊，不是那个表象，重罪就基本上是远离天主的事情啊，或者是远离爱的事情啊。好，我举一个小例子，它
它稍微复杂一点，可是也不见得就是错。可是举个例子给你看哈，以前有一个例子啊，有一个先生他就是，难得啦，那个同学就聚会，就是毕业很多年不同学会嘛啊，可他太太就哭啊难过，反正我简单讲的事情，然后那就说哎为什么呢？哦，原来因为缺维他命 L 就是什么？Love 对啊，那怎么回事呢？因为出去那一天呢，下午哈，比如星期六下午、星期天下午哈，就那天他的太太跟小孩都发烧、感冒在家，那先生就跑去同学会聚了，那太太感觉怎么样？舒不舒服？不舒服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先生他这时候怎么办？他觉得他应该回去陪他们吗？还是同学难得要聚？这不一定是错对，在某一个例子，就为太太好来讲，他其实应该回家陪家人，对不对？从他自己快乐来讲，他会想去，对不对？如果按这个标准，就一个是善神，一个是恶神，听得懂吗？当然，这个例子也是生活中一个应用，可是不一定那么明显，因为这件事没有罪过，去也不是罪过，可是看起来对家庭生活有伤害，对不对？所以也不是伤害，就一点点了啊。所以这件事倒是有点两可。可我刚刚讲，还是这个例子会帮助我们看，因为你不见得是罪过，可是从爱做标准，可能会有可以再想的空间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二面。对那些勤勉涤诸己罪日进于世主的人，你看他写的是说克服自己的罪过日进于世主，就往天主去，神的推动跟第一规全然相反，神就神类跟他刚好相反，这是他全部神类规则的第一跟第二，好像是最开始最粗浅的，可是是最基本的介绍啊。这时候恶神怎么样？你们有没有经验？最近比较热心，我天天都去望弥撒，然后呢恶神就会怎么样？你看，啃食家仇，投资阻碍，说谬语，扰乱他的心境，免得继续向前。有时候我们发现，我这样子去弥撒，可能一天两天啦、这样接下来呢，可能前几天下大雨，就好烦哦。我要去那个弥撒，偏偏就下雨，有没有那个偏偏？这就是投资阻碍，让你不容易，然后有点烦恼。或者呢，你明明想去爱天主，是不是那个情绪都准备好了要去爱天主？结果下班前呢，被老板丢了一个很烂的工作，你就带着一肚子气去弥撒，你有没有感觉很不爽？有没有让你加仇？这都是恶神可能给我们的推动，可不是你老板是恶神哈。你要分清楚啊，是他借这些事件，就是有时候感觉有没有哪壶不开提哪壶？你有没有这种经验？你想向天主去的时候，就会发生哪壶不开提哪壶，因为呢，恶神就要麻烦你，而这是很普遍的啊。可是不是你老板是恶神哈，要分清楚哦。恶神借着你的老板可以麻烦你，老板只是也许明天早上可以告诉你，他偏偏突然讲我先告诉你好了，结果你下班就很不爽。我们生活常会遇到这样的事，对不对？记得你不要把这个神类懂成你老板是魔鬼哈。这个原则要讲，因为很多人会一下就懂成这个或者你要去说谬理来扰乱他们的心境，可是记得他的目标是要什么？整个这些事情是要让你不要继续前进，或者有时候会觉得说，哎呀，这样哈，是不是我就留下加班算了，把它忙完，不然我明天好烦。就想讲，那我不要去弥撒了。会讲，我反正昨天也去啊，我明天也可以去，我不去也没关系。有时候我们是不是心里会这样讲？然后有时候就不去了，对不对？这就是说谬理我说的不是你，我待会再解释。有那个工作，如果你明天还是可以做，其实你还是可以去弥撒。可是我们有时候因为心情的问题，或者就算了，就把它做完，有没有？他这样或者其他种种，因为说谬理我不能解释是什么，因为魔鬼很聪明，他会一直换理由。可是总是这些谬理的原理就是叫做似是而非，叫做谬理。似是而非就是谬理，就好像是对的，其实不是对的，
就你可以留下加班，但你其实也可以先去望弥撒，带回家做。可能说，哎，可是很烦呢、啊。有没有看到？就有些啊、哦，因为那个我只能举一些比较含糊的例子，要真正的例子中事件中就比较清楚，到底是不是谬理啊、哦？谬理就似是而非，就是他。那目标是让你不要继续前进啊、哦。我有一个学生以前这样，他我要他来帮忙，一个活动，讲好，他也是负责任的人。可是呢，他坐错车，本来要去淡水，我好像是关渡过来，反正错了，他就往台北了。车坐错了，他那时候就有个想法啊，反正我也不是很重要，他来帮忙，没有他也可以。他想我就回台北算了。你看，这是一个想法嘛哈，反正迟到了，我请他来帮忙。可是他后来想，哎，我还是去。然后后来去就帮忙完了以后，他就跟我说了这个事，他说。我好像被骗了，老师。就这个，他是不是有一个困难？他坐错车了。那他这个又有点觉得他是小人物，不见得很重要。我们有点有些人心态有点这样，对不对？那他就会想，那我就回台北就算了。是不是有时候会这样子？可是他后来，因为他没有顺着这个推动，他想我还是过来好了。那也帮忙以后。也很好，他就醒过来，哎，刚那个好像是差点被魔鬼骗了，有没有看到这个神类？因为他这是来服务，是教会服务的事，是勤勉提出这些日进于新事主，不是说你要做圣人，就是我们在做一个往天主去的一个事情，也不是我要，是一个客观的善，有时候会有这些阻碍。可是呢，他后来也会有个谬理，让你他的目标记在这里，扰乱心境，目标是不要让你继续向前，听得懂吗？这是神类分辨很明显的例子。所以有时候你会发现，你要往天主去，是不是觉得困难重重？当然，记得吗？这是规则。你真的决定往天主去，会不会很多困难？为什么？这里有写，因为这个困难是什么？二神的勾当，有没有看到？那很多人说啊，那这样是不是天主不要我去？是不是就有点乱？听得懂？那这个神类分辨有没有帮我们？因为他常常是二神的勾当，比如说，哎呀，我决定我回家今天不要大男人脾气，我要对老婆温和一点，就老婆偏偏来辱我。你们有感觉到那个偏偏？我刚刚讲过偏偏，对不对？记得偏偏绝对不是偏偏啊、哦，有理由。你就发现哦，对哦，他要让你泄气就不干了，或者这刚好是一个机会练习，可能不完美练习，有没有看到？啊、哦，相对来讲，善神这时候做什么？你看，我们不只有恶神，也会有善神，对不对？善神的作为是增加他们的勇气、毅力、神位、眼泪、光照、宁静。等等很多现象，是使他减轻他的负担，消除障碍，从善如流，前进不休。比如说我那个学生的例子，他后来想，哎，我还是来，因为他有一个责任感，觉得我还是来吧。那善神也鼓励他，让他就是虽然你知道坐错车又迟到，就一切都是不方便，他就我还是坐车来，是不是变成又要迟到又要更花时间，是不是一种毅力？他还是过来了。有没有看到？目标是要减轻他的负担，让他在减轻负担。有时候不见得是外在，比较常常是内在，就是让我还是去坐车的负担，还是外表有，可是他内心好像有一个意志，有个坚强就做了。有时候，比如我们要去办个活动，或者要做什么，哎，反而摩托车坏了，那时候怎么办？祷告当然可以，可是你还是要拿去机车店去修。而有时候情绪不好，为什么？说劳民伤财，对不对？又要迁去，又要花钱，两个都舍不得。我们大家经济都没有很好，有没有这种情绪？有。可是有时候说，好吧，我就还是修。哎，可能老板也还不错，就顺利就修好了。然后你就再骑过去，还来得及。这个就是什么？善神。有没有看到？所以我们在做两种状况中，善神、恶神都同时在作用。这两规律，我们在生活中开始初步的练习，你们会信仰生活会成长很快。
会发现啊，原来好多事是这样。所以这时候我都没有介绍神哭神畏，对不对？我没有讲这个，我想了，我们不要讲那个啊。你先分这个基本善神恶神怎么推动我们，你们就会了解。这样有没有一点点认识这个规则啊？生活可以试着用用看。加大利娜说一件事：我们如果真心的想要祈祷，真心说你真的心中有一个祈祷的渴望，不是说哎呀，比如说玫瑰月了，我是老教友，我都没有念玫瑰经，今天就念一次算了。有时候是应付哈，这样。可是有时候真的是啊，我是老教友，我真的想我念一串玫瑰经，就是你真的要，不是你妈逼你的哈。你有时候发现很困难，他说我们真的想祈祷，说非常困难。他说为什么？因为魔鬼就我们的仇人，他不希望我们真的去祈祷，所以他要加给我们的阻碍，有看到吗？相反，善神要鼓励我们。不过他提的这件事，因为我讲了这个，我要加上这个补充。他说有两件事情是例外。第一，不能接在这里，这个谬理有点关系。第一是本分，第二是爱德。当爱德要做选择，比如说我今天真的想去教堂，好，比如朝拜圣体，比如圣心月，好，比如我小孩发烧了，我应该说小孩是恶神吗？不是，因为他是我的本分，不止爱德，是本分，所以我应该照顾他。这不是魔鬼，听得懂哈？不要把自己亲爱的家人当魔鬼啊。那老板呢比较不一样，要看那个工作在哪个本分的范围状况内。我刚刚讲那个例子是想说，可能只是老板给了你有点复杂工作，有点烦，有时候我们有责任感，想把它先做完，可其他可能是明天再做也可以的话，你还是去往弥撒，听得懂吗？如果真的公司有另外什么加班，老板说你要不要留下来加班，那你要衡量看你业务的问题。有的时候可以说老板我先去往弥撒，弥撒完我回来加班也可以，对不对啊？或者有的时候真的不行，老板说啊不行，有个急的事一定要你帮忙，那你就有时候真的是帮忙，听得懂？所以那个是不是谬理要看这个情况有没有符合这两个标准。他爱的比较广，但是基本是很具体的爱的，不是逻辑的啊，不是逻辑，不是抽象的。比如说有一次我的印象很深啊，我在带一个，毕竟中间中午我就想念玫瑰经，去走一走。哎，一个教友就来找我，就问我一个，原来是有点婚姻的问题。就，那我本来要祈祷，对不对？可是他来找我，也不是本分，因为我是休息时间。可是我要不要接受他，跟他谈一谈？要，因为这是爱德，对不对？我后来才知道，因为那时候还没有接哦，因为我落单这样走一走，人家比较好问我比较不好问的问题，这样听得懂吗？哦，那我应该服务他，因为我去是服务的。那我当然想静下来祈祷一下，亲近天主，可是我应该放弃，因为那个是对我的好处，我服务他是对人的好处，听得懂？所以这两个原则例外，听得懂啊？可是那个爱德应该是具体的，比如一个人在我。或者你现在想要去教堂去望弥撒，结果路上发现一个人摔倒了，你要照顾他，因为耶稣说不要安息日不许治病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可是有时候会幻想，会，我举个例子，有一次毕竟你看这怎么衡量，我带学生毕竟我也想说自己安静一下，可是突然想说哎呀，我应该打电话给我一个朋友，有什么事没办，这样不没办就应该问他一下。那我打去，他跟我说你不是在带毕竟吗？我想说，哦，对哦，我被骗了。那个爱德不用这时候做，对不对？因为是个小毕竟半天，我可以过了第二天再找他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得懂？爱德要具体的是需要，不是明天也可以，今天偏偏有时候我们祈祷的时候，我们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？平常没事，我热心要祈祷的时候，所有想做的事都想起来了，听不听得懂？很多不是爱德哦。是还可以后来做的，但偶尔有的是爱的，比如说我要念玫瑰经，念珠都拿出来了，一个人来找我，那个不一样，那很具体，通常很具体的一个事情，可以分了哈。我那个傻傻就是自己带，毕竟学生，毕竟我本来想要安静，可是因为我是老师有自由嘛哈，因为他们讲，我本来打算是也要祈祷一下的，我就想想回办公室就给他联络，我。那个关怀是没错，那个时间是错了，
所以我那时候就被这个说谬理给拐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生活常常会这样的啊，他为了让我不要向前，就不要利用那个难得的机会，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安静，可以看得清楚啊、哦，这就是很有用。那我们现在拿来用他伊纳爵生命的，你就懂他在，因为这个规则你们懂了哈。那现在懂，这个是从他的经验演绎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回过去看就可以懂。前面已经讲过故事，对不对？他想到世间的喜乐，很高兴，是不是快乐的样子？后来又感觉苦涩跟不舒服，然后那这怎么样？第一个的喜乐是在那个第一规、第二规里面的哪一项？因为是快乐嘛。第一规的前一半，对不对？所以那是来自仇人，对不对？有看到吗？你有没有看对得起来？他的经验。另外，如果他想要去耶路撒冷啊，或那些是什么侍奉天主的事，想的时候很高兴，后来还是很高兴，是在这里的哪里？对的什么？对，哦，因为耶路撒冷朝圣，我跟你们说，中间很多危险、都困难，他就会哎，没有关系，我还是去，还是去，还是去。有看到吗？魔鬼其实在他后来的那个在马瑞萨那些时候，他有做很多刻苦嘛，哈，就要努力要跟随天主的时候，魔鬼就诱惑他，你能做刻苦几年呢？我们有没有这样子努力的祈祷一阵子，就有一个想说，比如说哦，我现在试训期，我每天都干嘛？我不知道你们有热心过做什么事，做刻苦，比如说我每天都不看电视好了啊，然后过一个礼拜突然间啊。试训期还有35天呢，就你们有没有这种经验？那种诱惑就来了，就是魔鬼那个说，你能够这样子服侍天主几天呢？这种声音你们有没有听过？有啊、哦，那是这个规则的哪一个？第二规，前一半对不对？前一半那个二审对不对？他给你们啃食跟家酬对不对？开始烦恼，我还有35天怎么办？对不对？试训期才过5天，这经验大家有吧？啊、哦，所以你看可不可以用？可以啊、哦。这就是他说他开始有感觉有两种快乐，好像不一样，可他不知道不一样在哪里。直到有一天他发现是两种不同的神类，你看在他的神类规则是不是就写出来了？好，这样子，希望给你们一个经验，就是神操的精神，有没有？看见，借着这样我们会分出来善神恶神，而这是从他的生活出来的，所以你们要懂这个神类分辨的那个能力哈，也要从你们的自己的生活去发现，这样子用你们就会发现，哎，啊，如果你们这个礼拜有试试看，在生活中，也许用，我想你们也许一天两天可以试着检讨一下，我今天有什么神类的推动，就是。其实我们一天当中有很多神类的推动，你如果开始认真，你会发现很多次。试试看，就这里哈，我在伊纳爵的小传有没有？蒙雷萨那个第一个想法下面有三个阶段，那个过程我后来写了一些，因为他那边他发现自己有很多的变化，在那个过程，在小传有写。我这些神操，伊纳爵很注意感觉，就怕没感觉。神操第六号讲，记得这个感觉不是那种。感觉舒服或不舒服，是我们刚讲这些神类的推动，有没有？你的想法或者是舒服不舒服，就像那个第一规、第二规，它有时候给你一种快乐，有不同的快乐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感觉或者有不同的念头，比如说，哎呀，没有我去，他们活动还是可以办的这种想法，或者啊，好烦啊，老板怎么嫁给我这个工作？这都是我。他所谓的感觉这个概念里面，就是你做神操，他说你一定会有这些变化。你们也试试看，反省你们生活中这些变动有没有存在。如果你们过接下来这个礼拜能够这样想个，最好每天可以这样想，这叫醒察啊、哦。或者偶尔可以想个几次，也许下次我们可以有个10分钟，听一下你们有没有什么经验心得，我们可以分享一下。帮助你们再看看辨别神类，因为除了这两个规，后面还有一些其他的规则在不同状况在应用，
啊，这样子你们就会发现哦，原来神操是这么回事。这样子我们这个叫做试吃，对不对？啊，就也就体会这个操练是什么，这样好吗？这个可以了哈。好，你们回去试试看。第二个就是最后这一页有一个神操的祈祷第二式啊，这个基本是一个默想。那我们用一点点时间做，应该不会有时间做太多啊。我们大概有15分钟可以做啊。我先讲解啊。249号这上面说祈祷第二式有没有？祈祷第二式是纯想经词中每句话的含义，看到吗？好，我们就拿天主经做例子，因为他就拿这个做例子。我们念天主经就是默想天主经的经文，每个句每个字的含义。好，接下来，预备经没关系，天主经是向谁祈祷？向天主。所以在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大概先用一分钟、两分钟，我们向天主，我们的父祈祷。耶稣教的那个经文第一句就是我们的天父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向天父祈祷。好。接下来5252就在讲，他说按每个人的方便跟热情的锅法，就看你现在的状况，待会我们就试试看在这里啊。你可以这里不太方便跪下，不过你真的要跪下也可以啊，或这里没有十字架，我们就向着十字架来祈祷比较好啊。然后你也可以跪着，你们试试看，或你就坐着，看你想怎么样啊。他说坐也好，跪也好，有看到吗？啊，这里不太像跪的那个气氛，如果圣堂有的人就想用跪凳嘛哈。好，或者你们有人要盘腿坐都可以，无妨，我们大家就很自由的，这样你们才可以试试看看你那时候想怎么样。好，可是眼睛要合闭或者凝视一处，不要东顾西盼，游目不定，有看到吗？这个前面叫做预备的阶段，预备祈祷。你看伊娜爵是不是一个很有规则的人，他而且你们看了这个神操有没有很像使用手册？都是步骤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心得分享哈。那它步骤要这样子讲解，你们就一步一步操练，像按部就班，1、2、3、4、5这样。可是其实它不是，可是它的目标不是你一定要1、2、3、4，这有点像分解动作。你做的时候其实是很自然的，啊。我记得我们以前刚开始做体操，都要先分解动作，然后再把它串起来，对不对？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，所以待会我们开始的时候会像我们自己选一个姿势，我会带着你们做，先讲解，然后我们可以眼睛注视着苦相，或者你可以眼睛闭起来，好吗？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念天主经第一句，我们的天父啊，因为以前的那个古的天主经是叫在天我等负责，所以他就用在天，你可以先想中间的一个字或一个句子，在天就天上，他说不是人间啊。我们的天父，对不对？啊，意大利文的第一个是 Padre nostro， 就父，我们的，所以你可以想父，天主是我的父，这样子慢慢想啊。他说要想到什么时候呢？时间怎么样？长短不一定，所以我们就做啊。到什么时候？到无意义、无譬喻、无旨趣、无神未可寻为止，这什么意思？啊，就你开始想，会觉得，哎，我天主是我的父，是不是有一个想法？慢慢是想想没有了，想哎，天主在天上，他说就慢慢想过来想过去，这是意义。譬喻会想说，哎，我的父亲，他是天上的父亲，跟我世间的父亲不一样，是一种比方啊。譬喻就比方的意思。然后有时候会觉得，哎，很安慰，我有一个父亲，是不是有神位？好，就是想过来想过去，这样一句一句想，听得懂吗？这个方式很像一个事情，你们就会听懂。你们有没有嚼口香糖？嚼到怎么样？我们以前一直嚼一嚼，嚼到没有一道还可以继续嚼，就是这句话意思。听懂了吗？大家你们去试试看啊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就逐句逐句想。那254号那个第二条规则，这是做法已经做完了，接下来就有规则1、2、3，对不对？提醒事项，就是我们机器的那个使用会有提醒事项，对不对？你看，这伊娜觉得像这样。他说想的时候，如果中间有一个字或一个句让你有收获，你就停在当中，不要急着前进。因为我们有时候这样子祈祷会想，我还没有祈祷完，是不是有这个压力？有没有用圣经来讲？他说要不要有压力？不要，你想一个字就想一个字，想两个字两个字，五个字五个字，每个人速度不一定要一样，好吗？然后说念完，他说如果感觉到旨趣跟神味，就是嚼口香糖还感觉有味道，不想吐，要怎么样？就这样子，
懂吗？有的小朋友啊，嚼两口就吐掉，又吃一片，对不对？有的嚼一个可以嚼一个小时，对不对？都可以。啊、哦，他尽量这样子嚼，不需要惶惶前进，要在这一两句上继续想下去。即使你用了一个小时，只想了一句，有没有关系？没关系。啊、哦，那他说以后要想，就从你上次想完的开始，这样慢慢慢慢。所以这是一个祈祷的方式，基本教我们怎么默想。啊、哦，你会发现它就是一种有规则的默想。它规则是什么？它教你一个祈祷的方式，你按部就班的祈祷。会容易的得到好的效果。